瑶瑶，我知道你输了比赛，心里不痛快，但是你也不能用酒精来麻醉自己啊，更不能拒绝所有人对你的关心啊。这段时间，我想了很多，过去确实是我错了，我不该撒谎，也不应该嫌你反而不去解释。现在我明白了。 瑶瑶，我真的不能没有你。没有你，我连游戏都打不好。你的每条新闻我都会去看，看到你过得好与不好，我都会难过。你好的时候我难过，因为让你开心的人不是我。看到你不好的时候，我又会像陪在你的身边。 虽然这些话应该在你清醒的时候跟你说，但是我还是忍不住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们复合吧。